转过头，靠北方有一片云，是白云，早餐忘在冰箱里。林敏秀爆粗口，不是辣，是电影《健忘村》的洗脑主题曲《一片云》。修一修，也许我能救回无惧。还有烦恼，你就去问唐立奇。就连唐立奇都写进歌词，《健忘村》逗趣主题曲交给林敏秀唱就对了。谢晶晶甜美嗓音搭配翁立友的磁性歌声，唱出大调歌的精髓。不准你看破，早晚爱吃饱。咱着两人唱好伊水水，爱阮麻烦通知阮一声。为了爸爸的贺岁片，谢晶晶特别献声，就连诸葛亮都赞赏女儿。所以爱情里怎么能你的门开了，我们却害怕了。每个角色都开金嗓，五二赫兹我爱你大家都能唱。原来我身旁有个爱的大世界美的罪恶情歌。海角七号演员不止客串也献唱贺岁电影，除了演员剧情，就连主题曲都不能输。记者刘亮和罗湘台报道。